我跟你们讲啊，天天处理你们这些相亲问题啊，我血压都得崩啊！哎呀，就是你们相亲啊，我听到最多一个词就是没眼缘没感觉。今儿呢，我就告诉你们啊，眼缘到底是个啥。昨天我给一对男女交对象，哎呀，这两人见面没超过15分钟啊，速战速决，以失败告终，那速度快的也闪着我腰啊。男是95年的，是个退役军人啊，在事业单位工作，年薪7、8万，父母都是普通家庭，都退了休，刚交了首付买了一套房子。这男士啊，半年前就来找对象了，他就属于那种啊，长相3、4分，眼睛比较小。这有女孩子跟他相亲过之后啊，就给我评价说，跟他见面总感觉老是被偷看，就是有种这个贼眉鼠眼的感觉。你看你都有这种感觉了，那不完蛋了吗？反正是相了一次又一次啊，女方给的理由啊，大多数都是没眼缘。哎呀，但人这男士啊，这人品和性格是真挺好的。一说到这儿，这男士就生气啊！我长这样，娘胎里带的那不怨我呀，我爹妈都没嫌弃我，你们凭啥嫌弃我？我听了赶紧安慰啊，没事儿，萝卜青菜各有所爱，指不定啊有人啊就爱吃你这一款的。哎呀，男士听完的信心大增啊！这男人你就得该夸夸，精神鼓励非常重要，不能自暴自弃啊！这不，昨天晚上又给他安排了一次相亲啊，两人呢晚上就约着吃火锅去。女方啊97年的，国企会计，年薪在6万左右，身高160吧，长相还可以啊，素颜5分左右，就是不太会打扮。20岁的感觉啊，就像那30、40岁打扮一样，而且有点龅牙。这姑娘也是挺有意思的啊，她来找对象，要找个身高175以上，本地有车有房，年收入10万以上，在事业单位上班，而且要帅的男人。你那看偶像剧看多了，都这样式的。当时呢，就给她介绍了一圈啊，那长得帅的还在事业单位的，人男方都要找刘亦菲那样的，你说气不死个人啊？都把他给拒绝了。他也是被现实是一次次给打趴下了，没法，降低要求不看脸了。有车有房，事业单位工作的，父母有个退休的，就可以认识看看。人家男生符合啊，我就给他们俩换了资料。这两人看完啊就同意了，昨晚约着吃饭去了。7点左右见的面呀，没有15分钟啊，女方拎包就走了，给我打电话。我这一看咋没吃饭啊？他说老师啊，不合适，那男的不是我喜欢的类型，没眼缘，饭呢就不吃了，给他省点钱吧。我听完啊还挺生气啊，男方人这条件挺好的，你可以多了解看看呀。你这么个找法，那4大天王都得没戏，我这许愿池得黄啊。女方呢态度也算可以，就跟我讲自己实在不喜欢，这连个生理欲望都没有，亲个嘴都也亲不下去，咋过？没法，拉倒就拉倒吧。我就给这男士打电话啊，这男方啊也大倒苦水。我这刚见面呀，菜单刚拿过来，我招呼服务员去倒水去了，人服务员还没来呢，他就跟我讲不好意思啊，你不是我喜欢的类型，饭就不吃了，给你省钱吧。说完就走了，给男士和服务员给整懵了呀。人服务员八成在想，头回见散伙这么快的。这男士气的就跟我说呀，我还没看上他嘞，长得也不是我的菜。哎呀，人男士寒心呀。我建议他呀，我说你去做个发型啊，衣品改改，戴个眼镜，做个配饰，先把第一印象过去。他听了不同意啊，说我就是我，你要是喜欢我装的这个样子，怎么愿意跟我过一辈子啊？我要是回归自我了，那你不更得嫌弃我？气得我呀！我告诉你们什么是眼缘，相亲越多，你越会发现五官比3观重要。不管你这人多有内涵，思想多么深刻，灵魂多么独特，你得承认啊，这个世界它就是看脸的。别说相亲，你连找工作，很多公司都得看脸。一个人的外貌、形象、气质是别人愿不愿意认识你的门槛。当你去相亲被别人用没眼缘、没感觉这几个字拒绝多了，你就要考虑是不是你丑的问题了。相亲市场上颜控占比在 90% 以上，大家表面上都说着我更看重人品，其实都是在筛选外貌，这是最扎心的呀。当别人说你没眼缘的时候，你就抓紧收拾一下自己，长相变不了，突破一下形象，学学打扮，健健身啊。有些人不好看，但人家有气质啊，你不能说啥啥都想要，啥啥还不做吧。实力占7分，美貌占93分啊，兄弟们，该打扮就打扮自己，别四仰八叉的，又抠鼻子又抠脚的，跟着看视频了。散会。我就觉得有些人你是特别有意思啊，每天处理你们这些事儿我自都觉得很无语，很想笑啊。上午有个女孩子来找我啊，应该是又哭又闹的啊，说不公平。她是前年来找对象，那个时候27、8岁啊，老家是外地农村的啊，有个弟弟和妹妹，好不容易啊考公上了岸，当了个公务员，工作圈子里没有合适的啊，这平常又比较宅啊，就来找我了。那个时候我记得他想找的是有车有房、家庭条件好的，也是在体制上班的男生，但因为这个女孩子啊，她比较矮又有点胖啊，就不太好找。给他看了好多这体制内的这个小伙子，但人小伙子大多数啊也是看脸嘛，他的身高啊、身材还有家是农村这一块不太愿意。我让女孩子稍微放低一点要求啊，这年龄大一点啊，个子啊不算高的男士啊，他也可以综合考虑一下嘛。
好不容易啊，去年相上一个男士啊，硕士学历，有车有房，在医院上班，29岁啊，个子也不太高，人找对象也没啥要求，就想着人好就行。哎呀，这两人见着面啊，互相都觉得挺合适，去年初啊就谈恋爱，这谈了1年了啊，这不两人年龄都大了，双方父母就催着赶紧见个面吧，把婚事给定定。上个月呢是见了父母啊，互相啊都算是满意，人父母啊也没有过多的去干涉。见完面回家之后啊，这个月初啊，女方就提出了订婚的要求，说父母的意思就是彩礼要30万，说按规矩走。当然呢，这钱人家要的是有理有据啊，说男方的年薪啊是30万，那自己啊跟你是要生活一辈子的，我要1年的工资啊，这事啊他也不为过。人男方父母一听不愿意啊，哎呀，这本身啊就对女方父母是农村的，是多少是有意见的。其次啊，男方人家这边的彩礼啊，那都是3万6万走个过场，最多啊要不过10万的。如果给了你30万，那家里亲都会看笑话的呀。于是呀，这两人就卡在了这个彩礼上面去了啊。女方也放话了，说彩礼啊会原封不动的带回来。男士这一听啊，想着呀，为了顾全两个人的面子啊，为了大局考虑啊，就跟女孩子提出了要借她15万，说父母都是拿着几千块钱的退休金啊，没有多少存款，自己又是医学生，这毕业也就2、3年，这钱呢都买房了也没有了，可以啊先借女方的，等婚后人彩礼带回来再还给女方就行。哎呀，人家姑娘听了不愿意啊，说你跟我借这个钱，那不就是我自己娶我自己了，说什么也不愿意。男生后面又说啊，你看你非要这30万，我只能借钱，要么就把家里准备装修买家电的钱拿出来，女方来装修买家电他也可以。女方一听啊，还是不愿意，觉得男方是娶老婆的，你都这么斤斤计较啊，讨价还价，压根儿就不看重他。俩人就因为这事啊杠了大半个月。前些日子男生就问这姑娘，家里商议着要拿出18万娶你，不用你陪嫁了，你能不能嫁？女方一听啊，坚决不让，说自己啊不是不愿意啊，也不是想去逼男方，而是啊想知道自己究竟在男方的心里啊这分量到底有多重。如果真的愿意娶她，借钱也会啊；不愿意娶啊，那只会讨价还价了。好了，人男士一听啊，这不心寒了，跟家里父母一说啊，人全家都开始反对这门婚事啊。男士又提出分手，这姑娘一开始以为啊男士故意生气说的气话，结果1个周没搭理他，急了，打电话给男士啊。男方的意思是啊，已经决定分手，不想在一起了。前天啊，这姑娘就主动给男士道歉，意思啊是之前考虑不周，彩礼只是为了想看看他的态度啊。两个人既然谈了这么久，都有感情了，那自己也30岁了，再不结婚他也找不着条件好的呀。男士这边的态度啊，人家就一直很坚决，说家里没钱，而且这2个月又因为这个事情啊，全家吵都很累，还是要分。这个时候啊，女方就主动降价，说10万也可以啊，咱们走个过场吧。男士还是不同意，说不想再谈了，分了吧。接着就是啊，这姑娘呀来找我哭啊，闹这一场。她哭完呢，还问我自己还能找什么样的。我说啊，反正这择偶要求还得降低，学历啊、工作就别卡那么高了，年龄稍微大一点也可以。如果有2婚条件好的，那酌情啊考虑一下。她听完就跟我哭啊，说什么都让我去挽回这个男士，我也去帮他挽回了。人男士啊说的也很明确，自己想找的伴侣啊，首先是要体谅他的。如果你这么逼我，我永远都不会娶的。后来呢，这姑娘就哭了好一会儿才走啊。所以啊，我经常劝一些女孩子们，你一定要聪明一点，凡事往长远去看，不要总是算计你那点蝇头小利，车多贵房多大彩礼多少的，你算计多了呀，很容易啊竹篮打水一场空，你哭都没地儿的。看呀他没，我招兵买马来了个眼睛大的看门啊，以后这种没数的啊就自己认栽，你别来找我。哎呀，相亲市场上有些姑奶奶，你真的能让我们给气死啊！着急的是你，慢热的是你，要条件好的也是你，又嫌弃没眼缘的还是你。你说说你咋事儿这么多呢啊？有一个姑娘在移动上班，1个月3、5千块钱，36岁了，我喊声姐没毛病了啊。应该是5、6月份来找我介绍对象，跟我说呀，特别着急啊，要不结婚啊，这生孩子都高危了。说自己不挑了，这个男人好就行，要求也不高，有房子有贷款也都接受，工作稳定就可以。我就记得当时那个月啊，我给他介绍了一个男士，比他小了2岁，人家呢也不嫌他年龄大，市中心有房子还是全款，工作也稳定，年收入还不低嘞，1个月能有个1万把块钱。这条件配这姑娘，我觉得是绰绰有余了啊。就是男士啊个子矮点，不太好找对象，人要好找他也不找这姑娘，对吧？他一看男士的条件就特别愿意，觉得男方啊条件好啊。介绍没2天，两人就见了个面，男方为表示诚意，还请他去了一家高档的西餐厅啊，花了不少钱。哎呀，这回去之后啊，这2人给我的反馈都挺好，觉得可以发展看看。
这平常两人上班都比较忙，就微信联系，只有周末能约出来见个面，就这么认识了2个多月。男方表白了啊，哎呀，没成想他给拒绝了呀，理由是自己是慢热型的啊，要了解看看。哎呀，人男方等不及了，觉得这2人啊都是要奔四的人了，哪有时间去追你，还要了解看看，直接就不联系这姑娘了。他就有些气急败坏来找我说，这个男士啊没耐心，靠不住。哎呀，咱这心里窝着火呢啊，着急的是你，慢热的也是你，你到底是咋想的？他和我说呀，觉得这个男士啊有点太矮了，自己心里不太能接受。我说你不接受怎么不早拒绝呀？他又说呀，怕拒绝了这个条件的，再找不到这么好的了。行了，啥也别说了啊，去医院吸了个氧。上个月我又嘚嘚嗖嗖的给他介绍了一位离异未育，35岁，比他小1岁。男方呢也是觉得自己是离婚的啊，不太敢找着条件好的，愿意跟他认识一下。小伙子1.8米几的身高，性格也温和，自己开店啊，也是有车有房，条件真的没得挑。哎呀，这姑奶奶当时听了就很满意啊，结果2人见面之后，这态度又越来越不积极，约他呀总是有忙不完的事。你问他，你给个痛快话，是不是不喜欢男方？他又说男方人还行，挺喜欢。就这么2人认识了有1个多月啊，人男方呢表明了自己的心意，他又给人拒绝了，说再相处看看。人男方慢慢的没了耐心啊，也不联系他了，他又过来找我说男方目的性太强了，太着急了。哎呀，气得我呀！你不是说条件合适的，你闪婚都愿意吗？他说是呀，男方条件虽然可以，但是一想到男方是离婚的，他就接受不了。那一瞬间啊，咱是无话可说了。哎呀，你快去找其他的媒人给问问吧，我这是帮不了你的。他跟我说啊，其他的媒人资源都不好，而且不给他介绍。最后呢，我也是找了个理由啊，把这个事情给推过去了。今天中午又给我打电话了，说家里人又开始催婚了，他又着急了，压力太大了，希望我能再给他找找。最后的最后，我是直接给他拒绝了，真的啊，没法伺候了。很多啊，这相亲的姑奶奶啊，你们能谈就好好谈，不能谈就拉倒。你嘴上说着相亲，想着今天就嫁人，实际上见了那么多了，还是闲这儿闲那儿，就是一副冷淡不拒绝不接受的态度。跟你们相亲啊，那过程就像极了孙猴子护送唐僧取经啊，你都不知道你下一个面对的是什么样的妖魔鬼怪。如果你都在这个年龄了还没有成长，那大龄它就是一记暴杀，还不如那些年轻女孩子，虽然幼稚，但人呢胶原蛋白多呀。你们要再这么挑啊，我感觉我都得早点开个养老院，哎呀，组团养老，我瞅着一定能火。